场赛车比赛在11号正式的登场，但是比赛前一天就有两台赛车因为违规上路被警方给查扣，后续将没入销毁。由于赛车经过了改装，不可以开上一般道路，通常要由托运的运送。当天主办单位也安排了两台拖车来待命，但是参赛的选手表示说，在当天询问过后得到回复说可以自行开车从码头开到会场，双方的说法明显有出入。外观缤纷抢眼的赛车，一台接一台呼啸而过。十一号金门首次举办赛车比赛，约60辆赛车跨海前来，但比赛前一天就有其中两辆因为违规上路被警方拦查，而这两台都是报废车改装，并悬挂他人车牌，最高可开罚10,800元。警方依法查扣，带回车上三男一女。他帮我们拦下，我们也都很好配合，但就是可能沟通上面，因为比赛车哪一台是真的有牌。参赛者表示，他们专程从台北过来参赛，当天车子刚运到码头，向主办方询问要怎么把车子移到会场，得到回复可以自行驾车前往，才会直接上路，没有等拖车前来运送。但这说法却和主办方的回应对不上。金门的拖车两台昨天都被我们部署在这边了。主办单位表示，当天金门尾日的两台拖吊车都有安排在会场待命，中间的沟通哪边出问题，都还要等之后厘清。参赛者花了5年心血改装好的两台赛车，现在确定都将没入销毁，只希望相关单位可以通融，在销毁之前让他们回归赛道，顺利完赛。记者翁明雅，金门报道。